それは数年前のことだった。僕が初めてデジタルモンスターに出会ったのは自从做视频以来，我一直有个坑没有填，那就是关于我名字的来历，牵连着我在2020年年初的日本之行的故事。我在那趟旅程里淘了不少手办，这些鲜活的角色支撑着我经历了不同的人生阶段。这一次，我想尝试看看不一样的体验。嘿，我是马阿野。做了这么周全准备，就是为了记录我第一次拼装手办。因为之前基本买手办都是买bandai啊、眼镜厂啊这种已经装好了，就顶多装个头啊、装个身体啊。上次去尝试去装这种塑料的那种手办，应该是小学的时候吧，而且我动手能力极差，所以我想试着这一次拼看看。这是我前阵子购入的bandai的奥米加兽，今天看能不能一个下午给它拼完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奥米加兽是战斗暴龙兽跟钢铁加鲁合体进化而成的，在第2部的时候是这么设定。但是我对奥米加兽的第一次认知是在第5部的时候，就是皇家骑士团，我觉得他们真的太帅了。アルフォース V ドラモン、そしてオメガも。ロイヤルナイツ、デジタルワールドにおけるネットワークセキュリティの最高位であり、守護神と呼ばれるデジモンたちだ。我光头我就拼了半天，而且还有个缝一直压不进去啊！果然没有这么顺利啊！现在是按照它上面给的标号去找，单独看这些零件的时候，你就根本看不出来这是分别都是什么东西。以前繁花课堂呢是我给大家讲教程，但是这种呢就我完全没法给大家经历，因为这种零件它剪出来之后会有那种凸起来的那些瑕疵，我们可以用打磨条给它磨掉，会好一些。像这个就是我没剪干净啊。好，这期视频到此结束。就毕业之后，我们就很忙，就看书都看不进去，更不用说你花1个下午，甚至花1天的时间去坐在这里一动不动就拼个手办。我觉得我应该试着做一期，再拼一个模型，然后收集观众的问题，然后一边做模型，我一边回答问题。觉得这可行的，可以在屏幕上打个1。前阵子 B 站不是摄影区取消了吗？我感觉现在好像是变成生活跟手工区了。这一块拼起来像积木一样。哇，这个声音 ，nice， 有了，现在我终于完成了奥米加兽的右边手腕。虽然步骤是说要先装其他部位，但我忍不住先把整身体给它装上，我会比较有成就感一点。修饰很多。OK， 开始战斗暴龙兽的另外一边。危険な蝶になってきらめく風に乗って今すぐ君に会いに行こう。余計なことなんて忘れた方がマシさ。把腰部给拼上去，马上就要结束了啊！我翻到下一页只要提分，我真的开心坏了，感觉快做完作业了一样，我天哪！
还得对上这个。哦，对上，刚刚还是反了，又反了。我这次把这个平反。OK， 然后我们把腿给接上去，哇，激动人心的时刻。这意味着奥米加受即将结束。没电了。对比一开始还有点烦躁去拼装的我，在看到完成状态的奥米加兽后，还是真香了。历时6个小时，我终于把奥米加兽给拼完了。可玩性怎么说呢？真正把它当玩具来玩，还是会有点不太稳的。但是摆 pose 还可以，这不就是跟我这些手办是一样的智能吗？而且它的大小跟我的这个路飞比的话，比它的小一点点。有些曾经喜爱却没好好体验的兴趣，也可以延迟感受快乐。这一次拍摄，我用了1R30 Go 2、2台 GH5来记录我这一次拼装的全过程。不过等我把这个全部弄完之后，我就在开始想说，我该怎么去保养这些手办呢？所以我就想到，夏天容易让拼装组件而成的手办出油老化，家里的冬至冰箱保鲜就一会儿功夫，保养手办还能持久恒温，所以我就趁着半夜家人都睡着了，偷偷把它们全部放进去。记得关注、转发、点赞、投币、3连，感谢。